咱们就叫加勒比水稻。咱们俩加勒比水稻，咱得倒点什么？咱们倒汗。我说让你看看中医吧。10月23日，孟鹤堂周九良北京专场圆满结束，专场上孟鹤堂又上了新活，这让不少观众感到惊喜不已。看得出来，孟鹤堂和周九良两人非常的用心，还特意的准备海盗风格的服装，让现场的观众非常受用，演出效果更是炸裂。逗个狠，我拔根我眉毛，然后你服了，啊，这不可信，好不好？他哪有那个水稻去，就好像比赛拔眉毛，那都不可能。主要是我确实得服，我没得拔。自从今年3月份以来，孟鹤堂周九良举办了10余场专场，孟鹤堂更是创作出了不少的新的相声作品。看到孟鹤堂在跨界期间还不忘创作新的作品，不得不让大家佩服。孟鹤堂自己也表示，创作新的作品就是为了一些老的粉丝，怕他们总听几个作品听腻了。你听得开心吗？因为我们每一场都会有一个大概齐的一个新活吧，新活呢其实就是回馈一些个那个经常追的老粉丝们，然后让他们能听得新鲜一点，没有那么多的老段子。其实就像演员们说的那样，一些经常去小剧场的观众就是为了看演员们出错的，因为相声作品的那些台词他们可能比演员还要熟，只有不断的创作新的作品才能让一些老的观众感到新鲜感。演员们想要一直火下去，也需要好的作品支撑，让观众记住你。孟鹤堂自从参加完逗笑社之后，就连于谦老师都说孟鹤堂的相声提高了许多。不练就不练。小孟，没有，长得大块。除此之外，在逗笑社中，孟鹤堂和岳云鹏两人合作创作的作品《一段悲伤的故事》，郭老师也给出了极高的评价。在逗笑社中，孟鹤堂也创作出许多的优秀作品。郭老师表示，孟鹤堂开窍了，他活见了，他可能就在这半年，对，就在这半年，他开了窍，找着范儿，他开窍了。都知道小时候，他知道卖。看得出来，孟鹤堂一直在默默的努力追随师傅的脚步。孟鹤堂的新作品中也有许多的现挂，但每一次的现挂都是一个包袱，逗得现场的观众哈哈大笑。有的时候第一次来的观众可能看不懂你这个不是很成熟的作品，希望第一次来的观众啊那个多包涵，因为这个最后一个作品是今天第一次演啊，有一些个欠缺，其中有一些那个现挂是啊现编的，反正大伙儿听完这段节目以后可能就记住周良少腰的。看到孟鹤堂新作品不断，跨界表现的又非常不错，也能感受到孟鹤堂的火是不无道理的。希望孟鹤堂能够继续保持，创作出更多好的作品，登上更大的舞台。